嘞，今天曼牛下大雨了。曼牛都淋着了啊。我们今天拉了三头过来，两头公牛，一头母牛，这头是我们这里的公牛，这边还有一头。这一头体型很好的。满牛的话，下雨天肯定就是好满，那牛的下雨天就不好看。看一下下着雨，下雨天的牛不好卖，也比较便宜。好多牛都不走路，看一下。我家里卖了一头，这里还剩下两头。自己家拖过来的没有卖掉，现在我在这个集上买了两头，有一头8300，有一头8660块钱买的，现在也快散集了，准备回家了。那一头白色的白色头的是8660块钱，这一头8300。今天买牛好买一点，所以我买了两头，平常的话这个也买不到，自己家的没卖掉了。哎呀，关门回家了，散集了。